新住民离开故乡来到台湾，常常碰到文化、语言、社会体制挑战。为了要让社会大众理解新住民在台湾的生活，彰化县新住民家庭服务中心有举办一个女英雄展，邀请新住民的亲人写出因生活当中的女英雄是甚么款的模样。大家对热烈的音乐欢喜跳舞。这是来自印尼的迎宾舞蹈。彰化县新住民家庭服务中心举办女英雄展览，邀请新住民的亲人写出因对太太的佩服甲感谢。亲像这位印尼华裔的丁日辉，是翁婿心目中的语言天才。阮某算伊嘛会晓翻译，就是讲印尼啦、印尼话啦，要翻做国语嘛会晓，嘛会晓英语，嘛会晓客家话，所以讲其实伊比我较厉害。还有这位兼顾家庭甲工课的曾武豪，等到囡仔读国校啊，较有时间，就开始读册，不断挑战家己，嘛互翁婿真佩服。最近有一段时间有去参加迄个新住民的迄个语文教学迄个资格吼，所以即马摕到证书了后，伊即马伫咧国小内底咧做老师，咧教迄个印尼话。对印尼过来这里，伫遮来台湾遮吼，比如说翁对咱无，咱会感觉足艰苦，感觉足孤单。但是无，阮翁足好啊，就是不管怎样，我觉得安尼足好。这边展览主办单位阁邀请新住民甲亲人做伙穿母国的传统服装参加，有印尼的巴蒂、拉尼，阁有甘布济的沙龙等等。希望透过活动的分享，带大众用无同角度来认识新住民国家文化。记者杨淑晴综合报道。